这起案件目前军方还在审理当中，但是当时负责急救工作的吕姓医官已经移送了军法侦办。 台湾医疗盟除了在网站上转贴了吕姓医官父母的求救信，并且发出声明表示不该让无辜的医官成为戴罪羔羊。医师的责任是在拦截这个后果，他不是在加害，所以不应该把责任推给女性医官。这个不是今天才发生的事情，这也不会是单一的事件，整个流程是可以透明化、可以制度化，让 外界来检视军方在处理这些，不管是军官或者是受害者，他们就医的流程都要透明化，包括送医的过程，也不可能是一个，我虽然他是医官，其实他是刚毕业不久的一个实习生，他就可以负责全部的那个责任了。